CPBCC National Committee and the Standing Vice Chairman of the Revolutionary Committee of the Chinese Kuomintang to declare the opening of the festival. 好，我宣布第九届中国郑州国际少林武术节开幕。 The 9th Central China International Shaolin Wushu Festival now open. 请运动员退场。 Please invite the athletes and referees to the ref area. 接下来，大型文体表演《少林风》现在开始。此刻，飘香的金风传送着节日的喜悦，武林的盛典升腾着盛世的豪情。让我们带着对中国功夫和少林武术的神往，跟着10000多名少林舞者的精彩表演。 一起走进少林古刹博大精深的禅武盛景。 之禅，生命之物，被誉为中国禅宗祖庭的少林寺，以禅统武，以武明医，以医通禅，练就修心、强身、济世的神功绝技。你看，风满掩映，祥云飘绕的少室山下。 晨风打开了神秘的山门，木鸣声、诵经声刻着叮当作响的塔铃，僧人们在山泉汲水、在扫尘静心，一派宁静祥和之中，构成千人合一的美妙禅境。